桃园昨晚狂风暴雨，不止路上居民有感，连坐在飞机上的旅客都相当惊恐。从画面上可以看到，一般星宇航空班机受到强风影响，整台飞机强烈摇晃震动，旅客们坐在飞机上仿佛坐云霄飞车大怒神一般，紧张的不断尖叫，甚至有人拿着呕吐袋狂吐。带你来看一段现场画面。而这班飞机是从日本仙台飞往桃园机场，但受到封面影响，航程大乱。昨晚不但在桃园上空盘旋，轨迹像是一个倒八字形，班机试图降落四五次，最后费了半个多小时才落地。而当飞机落地成功，机上民众也都深深感谢机长。画面一曝光，网友也纷纷称赞狂风暴雨机长厉害了。我也坐在这班，还好大家都平安，刚好爸妈也坐这班飞机，由衷感谢机师。